真侪国家拢真积极部署登月计划，也佮有太空的探索。不过，从过去到今，人类制造太空粪扫的数量是已经超过咱的想象。这太空粪扫若一粒无细致，都会甲卫星拍烫过，是真危险。即马英国研发侦测残骸系统，希望掌握太空粪扫的动向，来确保安全。 人类就是宇宙正大拢无得咧注意，不过即马地球的外围是已经有真侪人类所制作的太空粪扫。欧洲太空总署根据数据模型，有个地球轨道附近大小超过0.1公分的残体，数量超过1.7亿1公分以上的至少有70万个。0.1公分就敢若一只狗仔遮尔大，听起来敢若无偌大，不过伊若是用24000多公里的时速伫咧太空中乱飞。 弄到的威力差不多氢子的10倍，若去弄到人造卫星加太空飞行器，伤害是真大。The simple answer is yes, it's dangerous. Yes, it's getting much more dangerous. So it's an exponential problem. Debris generates more debris, where pieces of debris start striking other pieces of debris, and they splinter and create more and more. 美国亚利桑那大学天文教授英培伫8月底一篇文章讲。 登陆的油加太空任务所产生的粪扫，无任何国家出面处理，主要是因为联合国伫1967年生效的外太空条约，甲1979年的月球条约有关系。内面规定，月球的资源甲外星体的探测，无属于单一的国家。每一个国家拢想要进行太空探勘，不过对粪扫的问题拢无人插，也危害未来太空探测计划安全性。 伫即马地球天顶有差不多7700粒卫星，因为 SpaceX 民营发射技术愈来愈进步，2027年之前又会增加几多万粒用伫咧网络通信、气候甲农业监测的卫星，所以地球轨道太空粪扫的量会愈来愈多，也增加破坏卫星设备的可能。对愈来愈多太空粪扫，美国联邦通信委员会 FCC 开第一枪。 针对卫星服务商 Dish Network 无合法处理残体，开出第一张太空粪扫罚单，罚金差不多是大票490万。目前1公分以上的太空粪扫会让人类大家卫星进行追踪侦测。英国的奥丁太空新创企业对卫机测相机研发出装伫咧卫星顶头的轻量探测系统，讲会让侦测到0.01公分飞正紧的太空粪扫。侦测系统的原理是伫卫星外口面板装感应摄影机，根据弄球所产生的声波震动，侦测残体大小加飞的方向。As debris strikes these panels and passes through them. And then we have these sensors on the corners of these frames that listen to those vibrations, and then we look at that data and we can analyze that data to tell you how big the piece of debris was, how fast it's traveling, what direction it's traveling in. 一寡有感应器的面板会当装伫咧其他的太空船或者是卫星，串联的感应器网络就当提供轨道环境的即时状况。欧丁伫咧6月甲第一批感应器装伫咧意大利的小型卫星发射器，即马正伫咧轨道飞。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辑。